今年22岁，大学4年级，他单身。好，那我们私底下其实有一个粉丝专页叫无特色好自在，如果喜欢我们今天的歌曲，可以上网按个赞哦。那今天的歌曲呢，其实算是我们的毕业歌啦，我们都是一群老鸟，就是即将要离开枝头要飞走，对，然后迈向自己伟大的航道。那就是学校的地方，我们曾经被绑在柱子上砸喷了，对，可是它终究还是我们最温馨的一个家，所以在毕业之前写了这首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这首歌叫《永不忘记》。你我那些心说过。
谢谢大家。